黑不溜秋的。哎呦，这玩意大吃。我看人家都是这么吃的，我也不知道对不对。哎，哎呦，下来了！哇塞！哎呦！屁股摘下来，哇，还把它烫死了，哇塞！哦，来吧，出来，老铁，生枪尼罗。哇，怎么样？太鲜了。谢谢老铁，给大家点个双击，点个关注，谢谢了。爆头，嘿嘿，哎呀，麻麻赖赖的，盘它。哎呦，头掉了，大米，像啥？